姑娘小芳第一次外出就和家人吃饭，她焦急地在野外四处寻找。就在这时，眼前突然出现一个身中28刀的男子，浑身是血地晕倒在他面前。小芳见状顾不得伤心，立即跑上前查看。哎，你醒醒。小芳看着男子脸色苍白的样子，立即伸出手探他的鼻息，见还有呼吸后，便转头查看男子身上其余的伤口。当看到那血淋淋的伤口后，顿时呆愣了一秒，随后他的眼神左顾右盼，想寻求帮助，结果却连一个影子都没看见。无奈之下，小峰只好编制一个简单的竹筏，将男子放上去，风沙吹在小峰的脸上，他不停地回头查看男子是否醒来。突然这时，男子痛苦地皱着眉头，轻微咳嗽一声后，缓缓将眼睛睁开。当他看见自己躺在一个竹筏上，顿时警惕起来，立即扭头看，结果却只看到了一个亮丽的背影。男子误将小峰当成追杀他的刺客，不顾身上的伤痛，飞身上马，从后面一把掐住他的脖子。小峰不断的挣扎，导致两人从马上坠落。男子抱着他不断的翻滚，直至滚落到一个平稳的地方后才停下来。小峰见状解释是自己救的他，男子听后非但没有一丝感激，反而还一直怀疑小峰和追杀他的人是同伙。小峰十分疑惑地询问他为何会独自一人在荒郊野外，而且浑身上下都是伤口。他看着男子想要听他的解释，谁知男子竟直接晕倒在他身上。小峰看到后立即伸手拍打着他的肩膀，想要将男子喊醒，可是却没有丝毫反应。无奈之下，小峰只好用他柔弱的身体将他背到附近的树林。他担心男子醒来后会对自己不利，于是便把他绑在树上。不知过了多久，男子缓缓醒来，他看着身上的绳子不断的挣扎，然而失血过多的他没有丝毫力气，因此不论他怎么反抗，绳子都没有一丝松动。小峰见状只是笑而不语，随后他把水放在男子面前，此时口干舌燥的男子立刻低着头准备喝，等到小峰竟将水壶拿走，并表示他想喝水，就要告诉自己他的名字。男子听到他的问题，直接将头扭到一边。小峰见此状况，故意当着他的面喝水，还刻意发出享受的声音。男子再也经不住诱惑，放低语气让小峰先将他身上的绳索解开后，再告诉他自己的身份。你当我傻子啊？放了你不就跑了？男子见小峰不相信他的话，便解释他现在浑身上下都没有力气，怎么可能会跑。小峰听后摸着下巴思考一番，觉得男子的话不像是诓骗他的。男子看他依旧犹豫不定，皱着眉头语气不耐烦地催促着。小峰看了他一眼，就站起身走到他面前。男子本以为他要给自己松绑，不料小峰竟在他身上上下翻找，当看到一个木匣子后，不顾男子的反抗，直接拿在手里打开。男子见小峰将盒子里面关系着自己性命的书信都翻出来了，顿时心都提到嗓子眼。当看到小峰将书信拿翻，竟然没察觉出不对劲儿，便猜测他看不懂字，心中的忐忑这才缓缓落下。随后小峰拿着手中的书信威胁他说出真实身份，男子见状就撒谎说自己名叫顾小五。他见小峰并未怀疑，就将他是当朝太子的身份隐瞒下来，编造成一个普通的商人，之后还装作可怜兮兮的模样博取小峰的同情。小峰没能识破小五的计谋，当看到他可怜巴巴的样子，立马起身将他身上的绳子解开。此时小峰还不知道自己救下的男子竟然是当朝太子。就在这时，远处突然传来了阵阵马蹄声，顾小五听到后立即提醒小峰有人。话音刚落，还不等小峰反应过来，顾小五就弯曲着身体，蹑手蹑脚地向声音传来的方向走去。他们趴在树后观察前面的人，结果却看见有许多百姓被绑在一起。顾小五仔细看，发现眼前的人正是之前将自己哥哥杀害的人，哥哥竟为了保护他独自一人抵抗，最终被万箭穿心而死。想到这儿，顾小五顿时被仇恨气红了眼，他恨不得立刻冲下去为哥哥报仇。表哥？顾小五听到小峰的话，忍不住扭头看着他，然而还不等他开口，却看见远处又来一队人马。只见他们双方似乎是在交谈什么，结果好像是没有谈拢，最终不欢而散。顾小五看到后立刻掉头，谁知却不小心踩到一根树枝，为首的男子立刻拿着刀走上前。顾小五见状赶忙拉着小峰准备逃离，怎料却被他拦下，
还不等顾小五反应，小峰就跑出来挥动着手臂，躲在树后的顾小五眼神狠厉地盯着男子。此时男子看着眼前的小峰一脸的惊讶，只见他喊了一声妹妹，原来男子是小峰的哥哥大壮。小峰看着哥哥身后的士兵疑惑地询问他，你不会是阿能派来抓我的吧？大壮表示自己不是来找他的，说完就直接转身离开。小峰见状立马去找顾小五，结果却没见到他的影子，只在树上看见了一个白布上写着三日后见。小峰顿时撅着嘴巴一脸委屈的模样。与此同时，顾小五扶着拐杖一瘸一拐地走在河边，虽然他的衣服因为躲避追兵变得十分破烂，但还是难以掩盖他身上高贵的气息。这时身后的河水中突然传来了马蹄声，顾小五立即停下脚步，快速躲到附近的一棵树后面。此时一个身穿白袍的男子停到他躲避的大树前，顾小五仔细一看，发现眼前的人竟然是他的师傅，顿时眼前一亮，立马从树后走出来疑惑地看着他。师傅解释自己听说他失踪后立刻带人四处寻找，随后顾小五在师傅的带领下来到了驻守在边境的大将军府。公主为逃避和亲独自一人离开，另一边小峰边骑马边欣赏周围风景。这时远处突然有无数骑兵直冲他而来，并将他团团包围，其中为首的人尊称小峰为公主，还让他不要再挣扎了。原来小峰的父亲想让他和亲，而他不愿嫁给自己不爱的人，无奈之下才离家出走。首领见小峰不肯回去，只好用性命威胁，心软的小峰不愿看到有人因为自己而丧命，只好答应回去。大殿内，小峰的父亲看着逃婚的女儿，顿时气愤不已，二话不说就举着鞭子要打他。小峰看到后立刻围着大殿跑，以此躲避父亲的追击，直到小峰母亲的阻拦，父亲这才不再追赶他。你看，都是你惯出来的。母亲听后忍不住控诉，如果不是他非要女儿和亲，小峰至于离家出走吗？父亲见状无奈地叹了一口气，解释他们的国家势力太小了，只有依附于其他强大的国家才可以，而且让小峰和亲也是逼不得已的。小峰听到后立即反驳说，自己只嫁给喜欢的人，绝对不会去和亲。谁知却听到父亲说事情已成定局，他顿时眉眼低垂，红着眼眶，俨然一副委屈的模样。父亲见状虽心有不忍，但还是装作冷漠的样子，下令把小峰关起来，直到成亲当天再把他放出来。说完就头也不回地离开。小峰见父亲竟然如此狠心，眼泪止不住地滑落下来。房间内饿了许久的小峰也顾不得伤心的情绪，拿着碗大口朵颐，反而是母亲皱着眉头满脸不舍地看着他。小峰看到后立即放下碗，贴心地安慰他。就在两人交谈之时，侍女从门外走来，告诉他们和亲的使臣在大殿觐见皇上，可是这次来的是两个国家的使臣。母亲听到他们死对头的龙国竟然也来提亲，说话声音不禁提高了许多。小峰忽然灵机一动，想到可以假扮侍女去破坏和亲，于是他换上侍女的衣服来到大殿。皇上一眼就认出眼前的侍女是自己的女儿小峰，立刻呵斥他，怎料小峰却选择视而不见，转身用所谓的五邪之血试探两个使臣为他们主子，求取自己的诚意。使臣见状为了保命毫不犹豫地拒绝。小峰看到后为了恐吓两人，直接端着碗一饮而尽，龙国的使臣顿时被恶心的呕吐不止。小峰看着两人嘲笑他们胆子比老鼠还小，并说道碗里不过是普通的果汁。说完便转身看着父亲表示公主绝对不会嫁给懦夫。两人见自己被一个女子当众戏弄，面子感觉有些挂不住，于是嚷嚷着让皇上给他们一个说法。皇上见状立即让侍女把小峰带下去关押起来，他虽然语气严厉，但眼神中的宠溺却是显而易见的。小峰看了两个使臣一眼后得意地转身离开。房间内，小峰趴在软榻上拿着顾小五离开时给他的白布仔细研究，他看着上面的字迹看了许久，也就看懂了三日后见这几个字，其余的一个也不认识。无奈之下，小峰只好求助于侍女，然而侍女看完之后也表示无能为力。小峰见状也不再纠结，干脆趴在软榻上呼呼大睡起来。翌日皇上再次找到小峰劝说他去和亲，但还是被小峰一口回绝，最终父女两人再次不欢而散。
随后小峰为了反抗皇上，打算再次逃跑，于是他在房间内提前点好迷香，接着将守在门口的侍卫叫进来，小峰把他们引到香炉边，将其迷晕，没有防备的侍卫立即晕倒在地。小峰看到后立即打开门跑出去，他带着侍女在草原漫无目的地走着，在过桥的时候，小峰看到了一个让他意想不到的人，而顾小五也没想到居然会再次遇见他，脑海中瞬间浮现出和小峰初次相识的场景。原来顾小五到达将军府后，发现驻守边境的大将军竟然是他在野外看见和敌人交易的人，他顿时惊讶地张大了嘴巴，但为了不让大将军看出自己已经知道他和敌军勾结的事，于是打算趁他不注意离开。他本想一走了之，但想到在边境受苦的百姓，瞬间有些心软。这时他想到远嫁在西州的姑姑，因此顾小五决定去找姑姑帮忙，却没想到在中途遇见了救自己的小峰。顾小五看着他惊讶不已，小峰盯着他忍不住控诉他当初不告而别。顾小五见状解释自己走的时候有给他留下书信，谁知却听到小峰说不认识他写的字。顾小五一时之间不知该如何是好，当看到小峰准备转身离开时，立刻将他叫住询问他的名字。你不知道我是谁？顾小五听后疑惑地摇了摇头。小峰见状说出他是西周的九公主，从小含着金汤勺出生，并威胁他如果敢对自己无礼就让他吃不了兜着走。顾小五听到后也不再隐瞒他身份，直接说出自己是太子。小峰见状顿时惊讶不已，他没想到在野外随手救下的男子竟是个太子，瞬间惊讶地张大了嘴巴。等回过神后再次恢复成一副桀骜不驯的样子。顾小五看着小峰的马背挂满了行囊，疑惑地询问他发生何事了。小峰表示自己的父亲要让他和亲，顾小五望着小峰闷闷不乐的模样，不知该怎么安慰，只能做出一些奇怪的表情逗小峰开心。小峰看到后原本难过的心情略显好转，但眉头还是紧皱着，他那肤若凝脂的脸颊上浮现出淡淡忧伤，让本就倾国倾城的容貌多了一份我见犹怜的心动。顾小五看着小峰的侧颜，内心顿时砰砰直跳，他的脸也瞬间羞红了，犹如情窦初开的毛头小子，瞬间不敢再看他。经过一段时间的赶路，两人都有些疲惫，于是他们便在附近的河边稍作休整。姑娘遭陷害落水，顾小五看着小峰想到他要和亲，心里有种说不出的难受，但是他不愿小峰嫁给他人为妻，随后表示如果他不想和亲，自己可以用太子的身份向他的父亲提亲。说完他满脸期待等着小峰的回答，谁知却遭到他的拒绝。顾小五脸上的笑意瞬间消失不见，俨然一副失落的表情。忽然这时远处传来了阵阵马蹄声，小峰以为是父亲派来抓他回去的士兵，慌忙藏到一棵树后面，可是只有手臂一般粗的树根本无法将他的身体完全掩盖住。顾小五见状转头看了一眼身后的河水后拉着小峰跳入水中，河水中小峰不断的挣扎，顾小五看到后这才意识到他不会游泳，直接一把拉住小峰为他渡气。原本昏迷的小峰察觉到异样后顿时瞪大了双眼，等回过神后立刻从顾小五的怀抱中脱离，羞愤地捶打着他。顾小五自知理亏也没有反抗，此时他见水面没有动静，便拉着小峰缓缓往上游，两人浑身湿漉漉地从水里走出来。小峰因为体力不支瘫倒在地，顾小五见状立即伸手扶他，不料却被推开。你气我干什么？顾小五听后解释自己刚才是为了救他，所以才出此下策。小峰意识到是他误会顾小五，小心翼翼地对他道歉。解开误会的两人再次踏上了躲避小峰父亲追击的道路，中途他们途经一处沙漠，灼热的太阳将两人烤得口干舌燥，他们虚弱地徒步在沙漠中，不知走了多久，小峰和顾小五才来到一片湖水前。顾小五为了给小峰解渴，急忙拿着水壶装满水拿给他喝，谁知就在快靠近小峰的时候，他突然陷进沙子中，顾小五不断地挣扎想要出来，怎料他越反抗越陷得深。小峰看到后慌忙提醒他不要动，并解释他这是陷到流沙中了。接着他将绳子扔给顾小五，想要把他拉出来，可是流沙巨大的吸力险些将小峰也拽下去。小峰快松手啊，你会被我拽下来的。我不松。
顾小五见状，为了不连累小峰，打算将手中的绳索松开。小峰似乎是意识到他想要做什么，立即呵斥住，但顾小五还是毅然决然地松手，小峰顿时摔倒在地，手中的绳索也掉落在地上，他的手也因为用力过度被勒出道道血痕。可是小峰依旧没有放弃顾小五，他立马站起身，把绳子重新扔给顾小五。此时的他还没察觉到自己已经喜欢上这个只有一面之缘的男子。顾小五看着小峰，脑海中逐渐浮现出和他相处的一切。此刻他意识到自己喜欢上了这个西周的九公主。从回忆中清醒的他，为了不让小峰伤心，紧紧地抓住绳子。就在两人绝望之际，一个身影从天而降，把顾小五从流沙中解救出来。小峰看到后跌跌撞撞来到他身边，救顾小五的男子告诉他们这里不安全，让两人和自己回家。小峰看着虚弱的顾小五，满脸泪水地答应下来。房间内，顾小五经过大夫的治疗已经苏醒过来，小峰得知后迫不及待地来找他。顾小五一看见他，脸上的笑容止不住地露出来。小峰看着他，神神秘秘地表示要带他去一个好玩的地方，说完就一把拉着顾小五来到一个烟雾缭绕的森林，周围有着无数萤火虫在发光。顾小五看着小峰的脸颊在萤火虫的照耀下更加的迷人，瞬间让他看傻了眼。等回过神后，顾小五决定不再隐瞒自己爱意，打算趁机向小峰表白。他看着小峰认真地说道，如今自己心里所想的都是他，眼中看到的也是他，自己希望余生可以和他携手共度。小峰瞬间感动得泪流满面，顾小五见状误以为他不同意，顿时难过地低下头。小峰察觉到他低落的情绪，慌忙解释自己是感动不知该如何表达，并不是不同意。顾小五得到他肯定的答案后，忍不住一吻方泽。至此，这对有情人在经历了诸多磨难后，终于成功走到一起。关注时光，我们下期再见吧。